前天修的洗衣机呢，配件已经买到了，今天我们来更换一下，看看试试机器正常不正常。就是这台洗衣机，这是海尔的滚筒洗衣机。现在我们已经把门锁已经装上去了，待会儿我们上下电试一下，看看是否运行。好，现在我们上下电，调到脱水，然后按一下启动。好，已经运行了。刚才试了一下，启动了一下，应该是正常了。现在我们就把机器的上盖，恢复。好了，现在换过门锁之后，刚才通过试机，是脱水功能的，脱水功能刚才试了一下，整个过程是正常的，说明这个门锁更换过之后，故障排除了。好了，本次视频就拍到这里，喜欢视频的朋友请点击关注留言。